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经本第七面啊，第七面第四行啊，第七面第四行，我们从至于契机，则更是本经之独胜啊，从这个地方看起。经中之持名法门，普被三根齐受繁盛，上上根者正好全体成大，下下根者亦可一直得度。前面呢，我们学习到此地啊，学习到这个地方。接着说了，上则文殊普贤化身大士，一君发愿求生啊，这个到下面呢我们会看到啊，会看到念公引华严经的经文，是下至无逆受我，临终念佛了，亦必随愿得生。下讲到哪里呢？讲到无逆受我啊，什么是无逆？这是造作罪业极重的啊，经上讲无逆十恶罪也，必定堕阿鼻地狱，进去很容易，出来可费死了，也太难了。无逆第一个是杀父，第二个是杀母，父母恩德大了，佛在经上专门有一部经讲父母恩重难报经啊，这个经在大藏经啊有两种译本啊，第一种译本安世高译的，这个是决定没有错啊，在译经目录里头啊有这个本子。第二种叫鸠摩罗什译的，这不可靠，因为罗什大师翻译经目录里头没有这部东西啊，所以很可能是后人伪造的，假托罗什大师这个名字啊，但是讲的也还不错啊，我们可以把它看作一种劝善的书，大藏经上也收进去了啊，收进去了。有一些确实是伪造的啊，内容也很好的古大德也把它收在里面。我们学习经教不能不知道啊，那么这些东西可以作为参考资料啊。如果要学，要在外面呢这个讲解呢，最好还是用安世高的本子啊，这有根有据啊，这杀父杀母这还得了吗啊。第三个是杀阿罗汉，阿罗汉呢跟阿罗汉同等的就是老师啊，阿罗汉在这个世间呢教化一方啊，功德也非常殊胜 啊你把他杀了，你害了他了，害他事小，他不会怪你，人家是正果了，成了圣人了啊，绝不会记仇啊。那罪从哪里借的呢？就是许许多多人呢没有人教化了
本来这个阿罗汉在这边教化一方，你把他杀掉了，这一方人的闻法的缘断掉了，罪从这里起。如果他教学的面很广，时间很长，那你的罪就很深很重了，这叫等流之罪，还是堕阿鼻地狱。第四种叫触佛身学，佛的福报大，没有人能把佛害死，但是让佛流一点血是可能的，这个故事是出自提婆达多，提婆达多想害释迦牟尼佛，他对于释迦牟尼佛很嫉妒，虽然是佛弟子，在世间的关系呢，他们是堂兄弟，所以关系很深，堂兄弟，嫉妒，释迦牟尼佛成佛之后，这个信徒之多，得到这个十方的恭敬供养，他看到受不了，总是想尽方法来害他，有一天他计算了，释迦牟尼佛每一天出去徒步，必须经过这个道路有一个悬崖，提婆达多在悬崖顶上预备了一块大石头，看释迦牟尼佛从下面经过，把石头推下去，想把佛压死，佛报大了，有护法神呢，护法神这就是韦陀菩萨，在空中用金刚杵把石头拦住，这一拦住石头就碎了，就成了碎片了，碎片落下去之后，有一片就把佛的脚扎破了，出了一点血，流一点血，叫触佛身血。那么现在我们也想触佛身血，佛也不在世了，所以这个就不可能的事情了。但是有相同的、相等的，那是什么呢？起的是恶念，把佛的形象毁灭掉，这个等于触佛身血。所以造像的功德不可思议这一尊像它塑在那个地方，多少人看到这尊佛像，阿赖耶蜜就落一个佛的种子，他就与佛有缘了，这一生这个种子不能够发芽，不能够成长，没关系，来生后世遇到缘呢，这个种子就起现行，它就起作用所以佛度化众生，根熟的众生这一生当中一定帮助他成佛根熟的众生那是过去生生世世累积的这些功德修学功德，这一生成熟了那么在禅宗里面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见性成佛根熟众生那么在这个根性里面讲呢，上上根人都属于上上根人在教下里面呢叫大开圆解真的他彻悟了跟禅宗里的明心见性是相同的境界，在念佛法门里面叫得理一心不乱你看看名称不一样
净宗是礼业性不乱，教下是大开元解，宗门是大彻大悟，通通都是明心见性啊！所以诸位要知道，念佛终极的目标还是明心见性。所以佛才说，像《金刚经》上所讲的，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啊，为什么平等？达到目标相同，明心见性。啊，那么念佛明心见性的理业心不乱，事业心不乱还没有到。啊，事业心不乱呢，在十法界里面，四圣法界是事业心不乱，那公算是不错了，超越六道轮回了。啊，没有离开六道轮回，那个念佛的功夫叫成片。啊，功夫成片，功夫成片也有三六九品。啊，有天道，从四王天到飞翔飞飞翔出天，28层呐、啊。啊，那个层层不一样啊。啊，这是一些佛学常识，我们应该要晓得的。啊，那么四义心不乱里面有四圣法界。啊，那在这个小乘四果四相，啊，但是在四圣法界，阿罗汉上上去还有辟支佛，还有菩萨，还有佛，啊，通通都是属于四义心不乱。啊，如果他真的理业心不乱呢，他就超越了，他就不再是法界里面了，啊，那成佛了。他到一真法界去了，他生十报庄严土。啊，这是与佛有缘的众生。那么在净土中殊胜，实在讲是无比的殊胜。啊，为什么呢？净土中烦恼一品都没有断。啊，断烦恼真不容易啊。啊，断一品烦恼就是圣人了，都不是普通人了。啊，见思烦恼里面你断一品。在小乘你真的虚脱完果了。在大乘像华严经里面所说的是性位里面粗性位的菩萨了，虽然地位不高啊，这小小圣啊，好像是这个佛学的学校啊，小学一年级啊，你已经是进了学校了，小学一年级的学生了，你是真正的佛弟子啊，粗性位的菩萨。啊，他断烦恼的功夫跟须陀洹平等啊，相同的啊，所以他真是小圣，他没有离开六道，虽没有离开六道，他决定不堕三恶道啊，所以叫真的什么呢？三不退的者，唯一不退啊，他永远不会退落做凡夫啊，不会在这个恶道里头。即使没有佛出世，世间没有佛法，哎，他也能够啊，这在六道里的寿命都有一定的，人间天上啊，人间死了到天上，天上寿命到了又到人间来。人间天上7次往返，他就成独觉了。那是没有老师，他独觉了。啊，为什么能成独觉呢？独觉没人教啊。
我们可以想象到那善根深厚啊，佛菩萨还是照顾他啊，虽照顾他了不明显，我们一般人没有觉察到他有感受啊，见色闻声他都有领悟啊，这个领悟的基本条件心地清净，这很重要啊！佛法里面讲这三昧也，这心地清净的，清净心生智慧啊。如果遇到有佛菩萨在这个世间教化众生，他就变成声闻啊。闻佛菩萨讲经说法开悟了，没有遇到佛菩萨讲经说法他也能开悟啊，时间长一点辛苦一点啊，但是他领悟的能力很强啊。那我们要问了，这样的小圣，也就是现在讲条件吧啊，这个佛门大乘这实信位这个小学一年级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才能进去啊？大乘教里面经典上常说，你要把五种见惑断掉啊，见思烦恼嘛啊，见是什么？我们就讲看法，有五大类错误的看法，你把它删掉就行了。往上去，那就是思惑，错误的思想啊，你错误的想法。错误的想法是什么呢？贪嗔痴慢疑，诸位要晓得自信里头没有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不是真的，自信里没有，可是你现在有了，你现在有了这个东西，就是有了六道轮回。啊，思想上的错误，见解上的错误呢？头一个是身见，执着身是我。啊，我在哪里啊？一定是这是我，这个麻烦大了。这就是你永远不能离开六道。啊，我们学佛学了这么多年，啊，虽然没有契入境界。啊，佛讲的太多了，我们也听明白了，知道身不是我。啊，身是什么呢？身是我所有的衣服，我身上穿这个衣服是我所有的，我的衣服啊，不是我。啊，诸位要知道。我所有的是有生灭的，我呢，我不生不灭呀。啊，这身体能不生不灭吗？不能。啊，身体是有生灭的，啊，我们有生灭了。啊，外国哲学家也很聪明呐。啊，他讲什么是我，他不说身。他说我思故我在啊，这就比一般人高明一点的，我能够思想，我能思想那个，那是我。这个肉身不能思想，是无知嘛啊，这也就是说我这个身体精神那一部分是我，物质有生灭了，精神没有生灭
比一般人高一点。啊，那我们在东方一般称为是灵魂。啊，灵魂是果。啊，执着这个。执着这个它虽然是不灭，它在六道里面舍身它就投胎去了。这个事情真的绝对不是假的。啊，现在最明显的啊，算得上是科学的证据啊，西方的催眠术啊，很多人看过美国卫斯博斯的报告啊，其实美国那边同学告诉我，比他高明的人很多，没出书，他这个书出来之后被人家翻译成30多种不同的文字，在全世界流通，他出名了。那当然也算是很不错的啊，这个催眠是很有成就的一个人啊。最近这几天好像他在澳洲啊，澳洲同学告诉我他在澳洲啊，我本来想找他啊，找他来给我们做几场报告啊，他的时间也是排得非常满，各地方都找他啊。从催眠里面知道人有过去式，过去不止一世啊，有人在催眠里面呢说出10几世20几世啊。我看到卫斯报告里头曾经有一个人呢，好像有好几十次啊，推到前面的时候推到差不多4000多年啊。在上古时代他们居住还没有房子，居住在洞穴里面啊，在那样一个时代啊，这就是灵魂转世啊。六道是真的，不是假的啊。在古印度啊，释迦牟尼佛那个年代，印度宗教之国啊，他们宗教的这个信徒都有禅定的功夫。学术界里面啊，都知道学禅定，在禅定里面可以突破空间维次啊，也就是说六道里面的空间维次他们都能够突破，就4禅8定他能看到飞翔飞飞向天呢、啊，下面能看到阿鼻地狱，这不是假的啊！谁得定，谁就能看到。你问那些得定的人，请教他们啊所见到的这个地狱状况和天堂状况，他讲给你听，大家都讲的是一样的，这不是假的。啊，他不是用科学仪器，啊，他是用禅定功夫，把空间维次突破。现在科学知道确实有空间维次存在，但是还不知道用什么方法突破，找不到方法。啊，那么在古印度。这一些宗教学术界的大德，他们在几千年前啊，如果是从印度教来讲，这印度教长老告诉我们，他们的历史这10000多年啊。可是今天我们这个世界学术界里头啊，承认他8500年
比我们佛教早5000年了。他们自己说10000多年，我相信。啊，他们不重视历史记载。啊，代代相传呐。啊，空间维次突破了，那不一样啊，境界完全不相同啊，都没有脱离六道轮回。啊，所以灵魂呢，实在讲，中国圣人对这些事情，我想他们也知道。啊，知道怎么他不说。啊，为什么不说呢？一般这个世俗的群众没有这个境界，不说好，说了说扰乱他们的心思，啊，让他们就胡思乱想去了，啊，不如不说，程度没到，啊，所以夫子他所讲的是人道，啊，天道鬼神很少说。啊，那么这都是说机感不同，所以教学的方法就不一样了。啊，我六祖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出来了，我说自信是我，这佛法说的自信是我。啊，那要随俗来讲呢，随俗讲就不能叫灵魂，叫灵性。啊，魂不灵啊。魂要灵，你到世间来投胎，你一定会选大富大贵人家。啊，那个日子多舒服啊。你要投胎到贫穷人家去，那不是错了吗？迷他不觉。啊，这个夫子说得好，夫子在《易经·系辞传》里面，啊，他讲游魂为变，精气为无，这两句话说得好啊。啊，这个鬼魂呢，速度很快，动荡不止，它定不住，啊，速度很大。啊，真的它是游魂。啊，这个说的很有道理。啊，那么在佛法里面就是迷魂啊。他迷了，迷而不觉。啊，那个是自己。啊，实在讲什么，就是佛家讲阿赖耶识。阿赖耶识是迷。啊，觉了呢，就不叫阿赖耶识了，叫自性，叫法性。一桩事啊，迷悟不同的名号啊。我们凡夫跟佛，一个性，一个自性，一个灵性。丝毫差别都没有啊。啊，我们在贤首过思的望经还原观里面啊，得到这个信息。他老人家给我们讲得很详细。讲得非常的精彩。啊，我们学了之后啊，虽然没有证悟啊，怎么有解悟啊？啊，我们明白这个事是真相。佛菩萨祖师决定不会欺骗我们。啊，我们对他要有坚定的信心。啊，那我们学佛呢？没别的，就把它找回来。啊，把自己的本来面目找回来。所以他论文的题目望境还原，还原就找回来了，啊，把真的我找回来了，啊，身是假我，把身认为是我了，那你就错了。
啊，这是错到家了。所以头一个觉悟，身不是我，啊，身是我所有的。这个事实真相真明白了，真清楚了，你怕不怕死了？不怕了。为什么？没有生死，你怕什么？啊，携生命呢，就跟脱衣服一样，我衣服脏了，脱掉丢掉，再换一件新的。啊，阿赖耶就是这样的，阿赖耶在佛法里叫神识。啊，这个身体老了，不好使用了，换一个新的嘛。啊，可是有的人越换越好，有的人是越换越差。啊，这个关系大了。啊，六道里面人天好啊，畜生、恶鬼、地狱那就很差了。啊，你换什么身？啊，这里面讲业因果报了。啊，你的心善行善，善恶的标准是什么呢？是自信。啊，自信的心得。啊，自信心得里面的核心。用我们现在一般的话来说，就是爱。佛法里面讲慈悲，中国古人讲仁义，就是那个本性里头就是爱。啊，确实见性之后，自信的爱自然流露出来，决定没有分别，决定没有执着。啊，他的爱心遍宇宙，遍法界。啊，像光波，像电磁波一样，遍法界、虚空界，通通感受到。啊，我们现在的念头起心动念，这个念头可了不起啊！无论是一个善念，是一个恶念，才动就周边法界了。啊，我们自己不知道。啊，为什么？还原观上告诉我们，无论是物质现象或者是精神现象，物质也有波动现象，任何物质都有波动现象。啊，所以现在科学家讲这个宇宙是个波动的状况，实际上什么都没有，物质波动形成的，精神也是波动形成的。如果没有波动啊，精神跟物质都不存在。这个跟佛法了讲的宇宙万物的缘起就很接近了。啊，佛经上讲一念不觉而有无明。从一念不觉呢就起生起万物了。啊，那一念就是波动嘛。啊，可是科学家了没有把那个一念讲清楚，佛经讲清楚。啊，我们看到佛跟弥勒菩萨的对话，
这个对话在《菩萨住胎经》里面，这部经啊，有这么一段对话。佛问弥勒菩萨，心有所念啊，我们一般反复啊，六道里面反复，心里都起个念头。佛就问，这一念里头啊，有几念？这我们想不到的，一念里头还有几念？谁能想到这个问题？啊，我想现在这个最聪明的科学家也没想到。啊，一念里头有几念？换一句话说，这一念是多少个细念组成的？那这个问的才有意义啊！啊，有几念？后头要接着问。有几相？有几时？啊，相是物质现象，时是精神现象。啊，佛问了这么个问题，弥勒菩萨是我们佛教的心理学家。如果佛教看作教育，他专门教心理学的。啊，他回答世尊，实际上他们两个人谈话是给我们听的，不是不知道啊。弥勒菩萨是一弹指，啊，这一弹指的时间很短了。我们这个世间人起一个念头，大概就是一弹指啊，啊，这一弹指多少念，多少个细念，32亿8000念，啊，单位是百千，百千就是10万，32亿乘10万，32亿8000念。我们中国人讲320兆，你看一弹指，一弹指320兆，这佛经上说出来，科学家没说出来啊。弥勒菩萨说，念念成形，形就是物质，就是佛说的相啊，相分，阿赖耶的相分，行界有时，每一个行都有时，这就是说物质跟精神从产生的时候就同时，没有先后啊。物质里头一定有精神，精神里头一定有物质啊。这个物质里头，佛经里头有一个名词叫无表色啊。我们肉眼能看到的是表，有表，物质现象啊。无表色我们看不见，真有能感觉到吗？能。什么叫无表色？啊，我们曾经见过的啊，在香港，我们看到香港跟九龙的时候，这当中是海，啊，是海水，不是咸水，海水。啊，我们都看见了。现在我们坐在这房间里，我们想一想，这个海下的水。能不能很清楚一种概念？问你有没有色？有，你自己很清楚，别人看不得。这是物质啊！啊，这就说明精神里的物质啊。
精神是什么？精神受想行识。啊，受想行识从哪来的？是从自性里头本来具足的见闻觉知。见闻觉知是心得，觉悟了受想行识就没有了，就转变成见闻觉知，迷了见闻觉知就变成受想行识，就这么回事情啊，变质了啊。受想行识是六道凡夫里五种受，这不是真的。啊，所以佛在经上讲，我们的身叫五蕴，活活成了这个身体。啊，这众缘活活叫众生呐、啊。啊，一个人叫众生呐、啊，众缘活活而生呐、啊。啊，这里头有色法，色法是物质，就是心。啊，由受想行识心法。啊，受是前五识，想第六识，行第七识。啊，幕后那个识就是阿赖耶。啊，精神现象。啊，所以我们说唯无说唯心都错了。啊，心无同源是一桩事情，决定分不开的。啊，我们动物有受想行识很明显，植物有没有？有。矿物有没有？有。啊，很难得啊！日本江本博士，水是矿物。他细心去观察水，水能看能听能懂得人的意思，有见闻觉知，但是矿物有见闻觉知啊。我告诉他，我说不但水有见闻觉知，所有矿物都有见闻觉知。我现在你只是把它的色看到了啊，色相看到了，它还有声、香、味，这个三种你还没有能够发觉，你要好好继续努力。啊，任何物质里它有香，啊，你能闻得见，它有味。它与音声，你现在只看到它的色相啊。那么这个就是佛讲的，在三千年前说的这么清楚啊。他现在做实验才看了一个啊，他佩服了啊。原来以为佛教是迷信，不敢接触啊，现在他明白了，他相信了。啊，其实说我们这是讲的这个初佛神学啊，差这么一段闲话啊，都是说于佛学常识啊。五逆最后的一个是破和合生啊，这个也是堕阿鼻地狱。我在年轻时候在台北讲经啊，我记得四十多岁，有一位老居士跟我们的老师是老朋友啊，
李炳南老居士，年龄比李老师小一点，那个时候也有60多岁了。我在40多岁，应该大我差不多有20岁的样子。他有一天请我吃饭，在火车站旁边一个素食餐厅叫功德林，台北市。我就到功德林去了，他已经到了。到了一看就是我们两个。他没请别人，请我一个人。点了菜。吃饭的时候他问我，他说：“净空法师，你知不知道啊，我今天请你吃饭是为什么？”我说：“我不知道。”他说：“有一桩事情我也向你请教。”我说：“什么事？”他说：“这个事情可严重了。忤逆罪里面呢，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佛身血少啊，少之又少啊，那个时候真少，现在不少。现在你看看报章杂志里面，杀父杀母兄弟互杀，杀老四杀同学，时有所闻。给诸位说，在50年前的时候，没这现象，很少看有这种事情发生。唯独一条，这个破活合僧，在这条严重啊！我就本了解他的意思了。学佛的同学，无论在家出家，互相嫉妒、障碍、毁谤，这就破合僧了。他这个事情严重啊，造这个都是做阿鼻地狱罪啊。我就笑了笑，说我吃饭没事。他看到我很从容，就奇怪怎么没事呢。我反过来问他，我说：“老居士啊，你学佛比我早啊。”他是跟印光大师学佛的，跟李老师是同学啊。我说我学佛啊，那个时候大概也有10几年了。我说我不但没有看到活合僧呢，我听都没听说过啊。你在哪里看到有活合僧团呢？我这一问呢，他也笑起来了。两个出家人住一边都吵架，哪来的活合僧呢？没见过啊！你操这个心干什么？现在没有活合僧，我们用餐好了，这真的啊！经上讲得很好，如果这个地方出现一个活合僧的，4个人以上在一起共修，确确实实落实了六合敬，见火同解，戒火同修，身火同住，口火无增，意火同悦，力火同均，这6条做到了，这是道道地地的释迦牟尼佛的道场，必定感得一切诸佛护念，龙天善神拥护。这一个地区不会有灾难，真的不是假的。我这一生从学佛开始，知道这些事情，我就留意啊。就想有这么一个活合僧团出现了，找不到啊！30年前，1977年，
我第一次到香港来讲经，啊，香港这边的大德法师不少啊，啊，从大陆各地方来的都云集在这个地不这一块土地上啊，啊，其中也有一个青年啊法师，啊，大概40多岁的样子。啊，那年龄跟我差不多，比我大我几岁。喜成法师，啊，在香港都知道的，觉光法师、喜成法师，是香港佛教里头这个两位领袖啊。啊，他是东北人，啊，觉光也是东北人。我们都很谈得来，啊，特别是喜成法师，啊，我曾经好几次地请求他，我说你能不能找到5个出家人？我说我参加一个，我来报名。我说你老人家带头，啊，我们5个人落实6号经，啊，我们来组这个僧团。啊，那第一次我到香港来讲经，讲了4个月，讲楞严经。啊，讲完了，我这个居留的时间也到了，我回到台湾，我说继续努力，我们来做。啊，他也很欢喜，没做成功啊，不容易，找不到。啊，6号经要怎样落实？给诸位说，儒释道3个根落实，6号经就落实了。你现在看对不对？啊，《弟子规》《感应篇》是善业。啊，出家人沙弥律仪，只要把这4个根100%的做到，这个团体就是6号经。名副其实的僧团啊，不修6号经，达不到6号经的标准，不能称为僧团呐。你看我们皈念三皈依的时候，皈依僧，众中尊，众就是团体啊，这是社会组织。社会所有团体里面，佛弟子这个团体最尊贵也。为什么？他和睦。我们中国老祖宗讲的和为贵，他把和字做到了。这个团体决定看不到有争执的，决定看不到动义气的。那现在我们看能不能看到，到处看到啊。佛法为什么衰呀？僧团没有了。形式的僧团有，实质的僧团没有了。那么现在麻烦来了，灾难多了。这个灾难怎么化解？有一个僧团出现在这个世间，这地球就有救了。诸佛护念，龙天善神拥护，什么灾难都没有了。有没有人肯发心的？没有人。为什么？自私自利放不下，名闻利养放不下，5欲6尘的享受放不下，那就没办法了。那就跟着一起受难了。没路可走啊。所以你肯不肯放下，舍己为人。
啊，是在讲为人是真正为自己啊，为自己是真正的害自己啊。这个事情佛菩萨知道，圣贤人知道，啊，迷惑颠倒的凡夫不知道，啊，眼前念念呢都是想占一点便宜，啊，便宜占到了，啊，还有人占不到的，为什么他占到了？命里有，你说冤不冤枉？命里有啊。啊，命里没有，用什么方法你都赚不到。啊，中国古人讲得好啊，一生皆是命，半点不由人呐。那命从哪里来的呢？命是你续世造的业。啊，过去生中造的善业，你来享福，你命里有；过去生中造作不善业了，那你在受苦报，不是别人给你的，自作自受啊！这个道理一定要懂。啊，决定不可以怨天尤人，怨天尤人，那罪上又要加罪。这都是事实真相啊！我们没有学佛，没有接触佛法之前不知道啊！啊，接触佛法之后，啊，欢喜学习，越来越清楚，越来越明白啊！灾祸怎么来？幸福怎么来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断恶修善，忏除业障，积功累德，幸福就来了。啊，什么是真正的幸福？世间的福报是假的。不是真的，昙花一现。啊，天上的福报也不是真的。时间虽然比人间长一点，有限。啊，现在我们知道啊，以我们的这个身份，啊，以我们的程度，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第一福啊，第一得了啊，能不能真能？如果确定这样一个方向目标，你就敢放下了。啊，放下自私自利，放下名闻利养，放下五欲六尘，放下贪嗔痴慢，活活的僧团就不难出现。古人能做到，今人做不到吗？古人为什么能做到？觉悟了，他做到了。啊，今人为什么做不到？不觉悟吗？啊，被这些名闻利养诱惑了，堕落在里面了，不能自拔了，啊，所以他做不到，啊，做不到没觉悟，觉悟就做到了，啊，所以我初学佛的时候，张家大师常常跟我讲，佛法这桩事情啊，知难行易啊。行很容易
啊，迷悟真的在一念之间，不难，但是转迷为悟啊，啊，知难啊，啊，你真认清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假的，这个可难了，啊，这个不容易。啊，真的要有像佛菩萨那样的认知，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那把这些物质现象、精神现象、原理，不是一桩难事情。啊，问题你是不是真的明白了？啊，那么讲的最清楚、最简单的，就是贤首过世的《望境还原观》。这一篇论文啊，不长啊，那不长，我们大家在一起学也差不多用了一两多个小时的样子啊，非常有受用啊。随着无力我们就清楚了啊，这五种完全违背了心的啊，不是别人惩罚你，地狱也是你自己变现的，不是别人造的。啊，这是堕阿鼻地狱。啊，十恶是十善的反面。啊，身造作、杀生、邪淫、偷盗。啊，杀盗淫啊。深夜啊，什么叫杀盗淫？我们一般人看到是粗相啊，微细的不知道啊。啊，佛经里面讲的详细啊，不能不知道。啊，杀是杀害，我没杀，可是我伤害众生，那是杀的里面的一份。啊，什么时候能做到决定不伤害一个众生？这一条你才做圆满了。你还有伤害众生的念头，还有伤害众生的行为，这条你没做到啊！啊，是的，不拿刀去杀众生了，哎，言语的伤害，起心动念的伤害，那个账都算在里头。啊，偷盗，微细的偷盗什么？占便宜。啊，占别人一点点的便宜。那是道业啊，这个道的这条界不干不净啊。啊，占人的便宜。占国家的便宜。这是国家要纳税啊，哎，怎么样少纳一点，找法律的漏洞。啊，完全合法。可是什么，可是你那个念头，哎，我今天找到这法律这条，我可以少交一点的，那道心，哎，那个道心没断啊。那么再延伸的是对花草树木有道心对善后大地也有道心啊，总想占一点便宜嘛，总想比别人享受好一点嘛，有这念头，道心没断了，很危险。所以这个十条，啊，十善这个十条反过来是十恶，展开来，在小乘就变成三千条了。啊，你看十条。变成三千条啊？怎么说呢？你比如杀生，杀生这一条里面
这一条里头含着有其他九条都在里头。啊，十乘十就一百了。一百里头每一条里头又有十条。就变成一千了。一千条里头每一条又有十条。越说越微细啊。小乘三千为一就从这儿来的。啊，大乘就更多了。大乘菩萨将十善业展开，八万四千为一。八万四千条啊。所以十善业道圆满了，八万四千条一条都不犯了。这个人就成佛了。啊，我们这十条没有犯，这很粗的十条，这是善人，你是个好人。啊，佛经里面善男子善女人就用这个做标准。十善没做到不是善男子善女人。啊，十善做到了才称之为善男子善女人。展开经典，你看善男子善女人，我在不在里头？我算不算是善男子善女人？标准在这十条有没有做到？啊，是以这个做标准，不是随便说的。啊，十善翻过来是十恶。啊，现在的社会。我们细心观察，它不是十善的社会，是恶的社会。啊，你看杀生、偷盗、邪淫，啊，身三业，口妄语、两舌、恶口、绮语、意贪嗔痴。普遍人人都具足啊，那这个社会麻烦了，对吧？肯定有灾难。啊，所以美国人拍的这个电影2012，啊，我是几十年没看过电影，啊，我也不看电视。啊，我们佛门同修买了票带我一起去看，看了之后我告诉大家啊，我才晓得这个片子全球同步连映，那这是一桩大事，不是小事啊，这是上天对我们下了警告了。如果我们继续还要搞忤逆十恶，我们这个灾难就跟他演的一样。所以有很多人问我对这个看法，我说我们从因果上看，现在这个地球上的居民他想什么？他说些什么？他干些什么？你把十善的标准展开了一看，你就知道了，全是十恶，一条善都没有。那这个灾难是真的，一点不假。这灾难能不能救呢？答案是肯定的。只要地球上的居民回心转意，我明白了，我知道这样子干下去之后啊，这地球就没有了。
所有灾难呢都会出现的。啊，佛在楞严经上告诉我们，贪心感得的是水灾。啊，将来海水上涨，把陆地全淹没了。贪心的感应呢，什么都贪了，你学佛都贪了。啊，学佛要烧头一炷香不贪心吗？佛是叫我们放下贪心呢，不是换贪的对象啊，要把贪心除掉啊。这个道理必须要懂得啊，成慧感应的是火灾啊。现在地球温度上升，这是属于成慧啊，所以我们自己要有高度的警觉啊，遇到不顺心的事情了，心里觉得难过了，愤恨了，你就对地球温度上升，你又在那里添了把油了，你有责任了啊！愚痴是风灾，傲慢是地震都有因的啊，起心动念，言语造作，感得的这个灾难啊，所以佛教给我们一句话：消灾免难的秘诀，那就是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这灾难就化解了。我们要求全世界的人都做，不可能。这个做不到的啊，那我们只能要求佛门弟子啊，学佛的人，我们共同一个老师释迦牟尼佛，我们都是释迦牟尼佛的弟子啊，应当接受释迦牟尼佛的教诲，认真修行，断恶修善，忏悔改过啊！全世界佛弟子要都能够这样做法，这地球有没有得救呢？有，有救啊！在这个世界上啊，我听很多人告诉我啊，全世界的这些宗教啊，佛教还算是信徒多的啊，估计大概有7亿人啊，那么今天全世界人口67亿人啊，这算1/7吧，这个数很就了不起了。7个人当中有1个人回头了，那6个人沾光了。啊，佛在经里面跟我们讲得很清楚，众生所造的业，有共业有别业，啊，这对我们弟子们来讲是非常大的鼓励啊，共业当中有别业，这一句话要记住啊，共业不善，我们专修善业啊，所以要求自己认真啊，圆满的
落实三个根啊，出家还得落实沙弥律仪啊，有那三个根算不错了，没沙弥律仪不行。为什么呢？对不起佛菩萨啊！你既然出家，那你就得真干啊！不出家可以，十善业道修好了行啊！佛也承认了你是佛弟子。实际上，具足三个根，才具备学佛的条件。这净业三福这样讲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你才能够接受三归五戒。啊，所以三归五戒不是无条件的。啊，三归五戒什么条件才能接受呢？善男子善女人。啊，才能够受这个洗礼啊。啊，善男子善女人必须敬业三福头一条做到啊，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持善业，这个四句话啊，孝亲尊师落实就是弟子规啊，所以你弟子规做到了，这孝养父母，奉事师长做到了，太上感应篇落实了，那慈心不杀你做到了啊，最后这十善业道啊，这才能成为佛门弟子啊。那我们今天佛法衰了，为什么衰？我们把这个基础的教育疏忽了，所以佛法衰了。问题没有出在佛法上，出在我们这一代学佛的同学自己身上，我们没认真学。啊，释迦牟尼佛已经不在世了，我们自己宣布做他的弟子啊，他老人家承不承认我们不知道啊，自以为都承认了，其实不然啊。那么这个经上讲得好，纵然造了无逆十恶业，就是必定堕阿鼻地狱的，你遇到这个法门也有救，临终念佛了亦必随愿得生。造这么重的罪业有没有救？有救。一念回头，中国古人常讲的浪子回头金不换了啊，不要以为他作恶多端了，回头就是大善人了，善恶在一念之间，他能回得了头来不容易啊。说明什么呢？说明他有很深厚的善根啊，这一生当中没人教他，他迷了，他造这么多恶业啊，有人点醒他了，他马上就回头。不是没有道理的啊。那么由此可知，这个教育多么重要啊！世间有坏人吗？没坏人，佛眼睛没有一个坏人。这个大乘教里佛常讲，一切众生本来是佛，这些造作无逆十恶的，他是不是佛？他本来是佛
妖魔鬼怪是不是佛？本来是佛，没有一个不是佛。啊，佛眼看一切众生，全是诸佛如来。啊，但是在六道里头，这些佛有迷有悟，有迷得很深，有迷得浅一点的。啊，就各个人根性不一样。啊，善根福德因缘不相同，不能不知道啊！啊，下面四句是：你要是真的觉悟了，啊，对这个法门的时候接触，真能相信，能理解，能真干，嗨，太难能可贵了。这个法门叫难信之法。啊，你们大家一接触就相信，我很佩服啊。我不如你们呢。啊，我对这个法门花了十几年的时间才真接受了。啊，年轻的时候在学校读书嘛，啊，受老师的影响，受这个新的教育的影响，以为宗教都是迷信的。啊，那佛教呢，尤其是迷信。啊，别的宗教只拜一个神，叫唯一的真神，叫高级宗教。佛是什么都拜，多神教。泛神教是属于低级宗教，啊，怎么能接受它？啊，好在我年轻的时候对哲学很喜欢，啊，找到了一个老师，啊，方东美先生，跟他学哲学。啊，他在《哲学概论》当中，幕后一个单元，介绍我是佛经哲学，啊，我是这么入门的。啊，他老人家在佛教经典里面特别欢喜的是《华严经》，啊，告诉我，这是佛经哲学概论。啊，他把华严经有这个名词介绍给我。对，这个里头有完美的理论，有精细的方法，幕后还带表演。他说，像这样的教科书在全世界找不到第二种。那是真的，不是假的，带表演呢，后面善财五十三参呢，做出来给你看。啊，所以我对这部经也特别爱好，非常有缘。啊，可是对于经宗，啊，真的是有排斥。啊，最初认为这释迦牟尼佛大概是对老太婆们讲的，啊，不是对知识分子讲的，啊，禅云法师帮助我，我在他茅棚里面住了半年，啊，在茅棚做义工啊。余暇的时间，他要我读印光法师文钞，啊，读弥陀经经典要解，苏钞、云中钞，所以这三种本子，我的印象很深，我也非常欢喜。
对净土宗不反对了，也很尊重，但是不愿意学它。对大乘经典气这个趣味很浓。李老师劝我修净土，我跟他学教啊，当然不能反对他，但是不是真心学啊，对老师敷衍的啊，老师也看得出来什么时候真的认识净土呢？讲华严经啊，那个时候我在台湾啊，我记得我是26岁那一年认识方东美先生。我26岁。我还在工作。我30岁离开工作。一心想学佛法。这是张家大师教导我。他劝我出家，要我学释迦牟尼佛。我很听话，确实，老实听话，也真干。我跟李老师10年。跟他学经教。跟他老人家第二年我就出家了，这出家的缘成熟了。出家之后我就在各地讲经教学。民国60年我第一次开始讲华严经。李老师在台中讲。我去听第一卷。这个经怎么开头的？这一卷经听完之后，那一部80卷华严我有能力讲下去了。所以我就在台北讲。我记得我讲了好像2年，不到3年就赶上他的进度。因为他一个星期只讲1个小时。他讲经是2个小时，但是由台语翻译，实际上一个星期讲1个小时。那个时候我一个星期讲3次。一次是1个半钟点，所以我一个星期讲4个半小时，就等于他一个月。所以我很快就赶上他了，这进度就赶上他了，以后就超前了。应该也有10年。华严经讲了一半。那个时候80、40同时讲，我是一个星期2天讲80华严，1天讲40华严。讲了一半，有一天突然想起来，文殊普贤修什么法门？
善财童子学的是什么法门？啊，《华严经》讲一半呢，后面还一半，啊，往后面翻，啊，翻到后面一看呢，四十卷第三十九卷里面看到了，文殊普贤菩萨通通发愿求生净土。这让我非常震撼啊！而且看到啊，文殊普贤不但自己发愿求生净土啊，还带着华严会上四十一位化身大士啊，都到极乐世界去见阿弥陀佛了。这还得了吗？这两位大菩萨是毗卢舍遮那佛的助手啊，两大助手啊，把毗卢遮那佛的学生全带到极乐世界去。毗卢遮那佛不生气吗？啊，就把我的学生全带好了。毗卢遮那佛不但不生气，而且会非常欢喜。啊，我然后再细细看看文殊菩萨的得意门生。啊，传法的弟子善财童子，这看他学什么。你看原先真的叫粗心大意啊。四十华严讲一半呢，都没有看出这个问题。这一用心呢，这才把它看到、看出来。原来善财跟他老师修净土法门，从什么地方看呢？从他第一个参访，老师介绍他的，啊，文殊菩萨介绍他去参访吉祥云比丘。吉祥云比丘修波州三昧，波州三昧是什么？叫佛力三昧，专修持名念佛求生净土啊，这才知道啊，啊，中国人常说第一个善知识老师是先入为主，他修的是这门东西啊，以后再看他的参学，每一位老师念得离此，你细心就观察啊，他参学他样样都看，样样都学，样样都懂，他不修，他修什么？他念佛啊。再看到最后普贤菩萨十大愿望道归极乐，一个头一个尾，你不就明白了吗？啊，他是门门都学，门门都懂，他自己是专攻念佛法门啊。我从这个地方才接受了净土啊，真的搞清楚搞明白了，老师劝我我都没有怎么样的信心啊。这从华严、从法华、从楞严经上总结，我知道净土了，净土殊胜啊，真不容易啊！看你们这是一听就接受，我很佩服啊！啊，我怎么这么难呢？搞了十几年才把这个真正接受了啊，这个法门横出三界，云登四途，登与观音世智并肩，可见此法门之究竟方便，善因群集啊！这话真的不是假的。
啊，恒储也叫恒超啊，因为八万四千法门都是步步高升的，庶出啊，不是恒储的。华严经上不就很好的例子吗？你看实心位，实心上面实柱，实柱在上面实心，实回向、实地等觉妙觉，好像我们念书一样啊，小学、中学、大学、研究所，这叫庶出啊。哎，净宗法门是不需要，就在人道旁边就溜走了。不必这么麻烦啊，这样一步一步的说到哪一年你才能出头啊，啊，从旁边走了啊，旁边是极乐世界去了，阿弥陀佛界限你去了啊，到那边之后圆灯四徒，这个就特别了啊，释迦牟尼佛有没有四徒？有，竖的，不是圆灯的。你得一步一步爬。六道里面是凡圣同居土，四圣法界是方便土，华藏世界是方是这个一真法界，是住是阿、啊、这个这个毗卢遮那佛的十报庄严土。再往上去再长寂光净土，还是一步一步往上提升啊，在华藏世界净土可不一样，阿弥陀佛的四土里面没有界限啊，换一句话说，用现在科学家的话来说，它没有空间维持，这是在十方世界里的统统没有这种现象，只有极乐世界特别没有空间维持啊，四徒在一起，所以一生一切生啊，你看他下面举的例子，观音是指啊，他们是住在哪里？他们住在十报庄严土啊。我们现在念佛往生是生凡圣同居土啊。啊，在我们这个世界，凡圣同居土见不到方便有余土啊，它有界限，有障碍呀。那六道里头，我们生在人道，我们见不到天道。天有二十八层天，下面见不到上面，上面可以见到下面。啊，可是极乐世界就好比是什么呢？十方世界诸佛如来办学，都是有小学、中学、大学，都是这样办法。而且小学也一年级二年级各有各的教室，不在一起。阿弥陀佛这个大教室啊，从小学中学到博士班都在一起一个教室里上课，就像这种情形一样啊，是通通在里面，这个很特殊啊。那所以说一生一切生的我们能够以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你到极乐世界，你都能看到观音世智，都能看到文殊菩萨，他都在那边。啊，常常跟这些人在一起，那你真走运了。啊，这是法身大师啊。那你不会的，他教你呀。
啊，除了佛教之外，这么多菩萨来帮助你，来提醒你，你就很快成就了。啊，这是极乐世界无比殊胜之处，所以感得十方诸佛赞叹。啊，叫圆等四土。啊，没有阶级。啊，等，立刻的意思。啊，你立刻就跟观音菩萨、释迦菩萨并肩了，啊，都是阿弥陀佛的学生嘛。啊，他就变成我们的学长了嘛。可见此法名者，究竟方便，善应群起。啊，什么样的根性，遇到这个法门，通通能得度。问题就是你相不相信？啊，你能不能听得懂？啊，真正相信，听不懂也没关系。这一句阿弥陀佛，你就老实念。啊，念到功夫成遍，你就自在往生了。欲知是知。啊，你看很多一生没听过经的，不认识字的，啊，就念这一句阿弥陀佛了，念了三年呢，他功夫成就了。啊，有站着走的，有坐着走的，没有生病的，说走就走了，不难啊。啊，前几年深圳黄忠昌居士给我们做了一个示范，啊，他听说这个法门，啊，自己发心呢，啊，做实验，看看三年是不是真的往生，啊，他在深圳闭关，向小丽居士候关，啊，两年十个月，他就预知实质了，啊，佛接他走了，还差两个月满三年，真的不是假的啊。啊，我们在这个地方劝大家了，他给我们做证明啊，啊，三转法轮做正转了，啊，证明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我们想不想去？想去，用他那个办法就行，啊，关键在什么？彻底放下。你之所以去不了，就是因为你放不下，你对这个世间还有贪念，迷惑颠倒，啊，真正觉悟了，什么都不要了，啊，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没有其他的事情，啊，你看看长时熏修多长的时间？三年，1000天。啊，1000天的熏修啊，你就取得西方极乐世界。善导大师讲得好，万修万人去，一个都不漏的。这是法门。啊，修行你会被漏掉的，漏掉的原因是在你自己，你自己要负责任。不能怪阿弥陀佛，不能怪无量寿经，啊，哪一个都怪不上，怪自己不如法，啊，天天听经没听懂，这是真的。为什么没听懂呢？心浮气躁，啊，所以你对这个法门有怀疑。你对这个经教信得不深，解得不够透彻，所以你有障碍啊。
底下一段还是讲契机啊，这一段寓意深远。我们看这个经文，又契机者，亦与其合时机之意。这一段讲得好啊，这是显示出黄念老的真实智慧。啊，很重要。契合什么？契合现代这个社会时期。如来垂慈，独留此经与注经灭尽之最后百年。啊，佛法将来会在这个世间消失的，会灭掉的。啊，为什么呢？法是原生的，原生原没有了，它就灭了。啊，原生原灭嘛，它不是不灭的，啊，它是因缘所生法。啊，所以它也不是真的。啊，佛在般若经上告诉我们，法上应舍，何况非法。你讲的多透彻啊。佛法好啊，好不能贪了，不能起贪心啊，起贪心就错了。啊，佛在金刚经上举了个比喻。啊，他用过渡船筏做比喻。那过渡要做小船呢，啊，或者是筏，木头编的，或者是竹子编的。啊，叫渡河用的。他说的法了，就跟这渡船一样，啊，是帮助你呀，从这个岸渡到彼岸，到彼岸你就得舍，你舍你才能够上岸，你要不舍的话就错了，你永远上不了岸。所以告诉我们，法上应舍，何况非法。啊，这个舍的意思，就是你不要执着，不要放在心上。啊，你放在心上就错了。啊，为什么？它是有为法，它是原生法，它不是自信。啊，你能够一切放下，你就见性了。啊，性才是唯一的真实法了，不生不灭，样样具足，样样圆满。智慧具足，德能具足，相好具足，像我们今天讲福报啊，是你自己本自信里头本来有的，不是从外头找来的，外面没有啊，而且呢是永远享受不尽的。这才叫宝啊，真的是宝啊。啊，自信三宝啊。啊，这是佛教我们真正要去要求得的。啊，把它找回来。现在迷失了，找回来。啊，所以你一定要知道智慧从哪的，都自己本来有。你去求智慧没这回事情。你所求得的是知识。知识跟智慧是两桩事情。那智慧怎么求法呢？智慧把心定下来。啊，清净心生智慧啊。那么我们的心不定，里面心里面是乱七八糟的东西，所以它不生智慧，生烦恼。啊，清净心生智慧。所以智慧从放下，智慧就出现了。啊，放不下永远没智慧。你所学的全是知识。啊，知识能解决小问题，
解决小问题还有后遗症。那科学技术解决问题的时候，那要是解决大问题就有大后遗症，小问题有小后遗症。解决小问题还可以，解决大问题就带给全世界的灾难，最后到地球的末日。科学技术带来的中国人聪明啊，我是在1982年我第一次到美国，第二次是1983年沈家珍居士请我去讲解，在纽约到纽约那一天他请我吃饭，客人有很多里面有很多当地的美国人我相信他们都是沈老居士的好朋友。有一个人问我跟我说，他说现在我们西方人对中国人的看法了跟过去不一样了，过去总认为轻视中国人，认为中国人没有文化，野蛮人都现在我们知道了全世界一个一个比中国人第一，中国人有智慧很能干，一个一个比中国人第一，两个两个比呢这犹太人第一，三个三个比日本人第一。幕后问我一句话，你们中国人为什么不团结？我听了一听笑一笑我知道了，他们都是信奉基督教天主教的。我说这是上帝安排的。他很惊讶，这怎么是上帝安排的呢？我说如果中国人团结起来你们还有饭吃吗？大家一笑了之。真的，他笑，讥笑我，讥笑我们不团结。中国人真聪明，这他们知道了，就是不团结，还好他还有饭吃。遇到这么一桩事情我在美国遇到事情很多那么现在由于科学技术日新月异，对于这个地球生态这破坏已经到严重的程度了，所以地球上灾难这么多不是没有原因呢，人为的，我们一定要晓得，再继续这样破坏下去，我的估计顶多十年，世界末日就来了。现在各地方这些灾难，那是什么呢？这是大灾难的先兆，我们已经看到了。再要不认真努力，这个灾难是决定不能避免。所以我们不可以不知道，不能不认真努力来修复，化解灾难没有别的。就是劝导大家
回心转意啊，断恶修善，积功累德，灾难可以能够解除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